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二斌。这是上一期真空吸尘器的锂电源部分，它的锂电池堵出现了故障。这一期我们详细看一下6串的电池堵如何进行组装。这款锂电源的保护板与电池堵一共有6个连接叶片和1个连接线。黑色的连接线它连接的是电池堵的等负极，5个细的连接叶片是中间电压检测叶片，右上角的连接叶片是等正极的连接叶片。因为这个保护板是没有断电保护功能的，所以说可以直接将它上面的连接叶片以及连接线剪断。但是要注意，触碰保护板的时候，需要对自己做一下防静电的处理。上期测试的时候说过，它其中有1枚电芯损坏，其余的电芯内阻值在33毫欧左右，相当于人的亚健康状态。内阻值可以大概想象成电池的体力值。电芯的内阻值超过33毫欧以后，用在电动工具上或者吸尘器，这个电芯就应该退休了。保护板拆掉之后，在电池支架上标出电池堵等正极或者等负极的方向，便于后续的安装，同时安装保护板的时候不容易出错。注意一下，新电芯要使用肌肉猛男型，也就是大放电倍率的动力电芯。这里使用的是2000毫安时容量10C 放电倍率的，它的最大放电电流能够达到20安，才能扛得住吸尘器的狂暴模式。如果说使用放电倍率小或者说杂牌电芯，用在吸尘器上的时候会出现吸力小的情况。电芯安装之前需要在它的正极贴上轻科纸，这是它重要的2次绝缘。之后将旧的电池堵从电池支架上给它拆解下来，新的电芯可以按照旧电池堵电芯的方向依次放置到电池支架上。这个电池支架是半固定型的，将电芯放置到电池支架上之后，需要用电工胶带将它固定到电池支架上，否则的话会左右的晃动，影响焊接。放置好电芯之后，接着剪取合适长度的镊片，主镊片相当于高速公路，将电芯串联在一起，利于里面的电流流动。先剪一个单排的，焊接在刚才标注的等正极的这枚电芯上，它是电池堵的等正极的连接镊片。将这枚电芯点焊连接完成之后，将电池堵做一下翻转，是等正极这枚电芯的负极与第2枚电芯的正极做一下串联连接。这里也使用的是主镊片加中间电压检测镊片。中间电压检测镊片就是上面比较薄的那个镊片，是一个小尾巴，它起到了一个信号传输的作用。接着往下排就可以了。第3枚电芯、第4枚电芯做了一个串联连接，第5枚电芯与第6枚电芯做了一个串联连接。之后电池堵做一下翻转。我们依旧是从等正极方向向下依次进行焊接，将第2枚电芯与第3枚电芯的正极做一个串联连接。这里在焊接的时候，每个电芯的电极上焊接2下，也就是4个焊点，保证它的导通能力。再往下，第4枚与第5枚进行了一个串联连接。最后剩了一个电芯的负极，它是电池堵的等负极，也是单独的连接镊片。焊接完成之后，整个电池堵的6串连接就完成了。将中间电压检测镊片向内弯折一下，接着处理一下这个充放电保护板。因为一开始保护板我们直接用的剪断的处理，所以说上面残留的连接镊片需要将这些连接镊片以及焊孔中的旧焊锡全部给它清除掉。清除的时候，电烙铁温度打得高一点，到350摄氏度左右，然后加上一点松香，将焊锡融化，融化后将里面的旧连接镊片清除掉，同时可以找来吸吸器，将焊孔中的旧焊锡也一并给它清除掉。这样子后续安装的时候就更简单了。这里有一个小知识，遇到电路板上的焊孔的时候，清理旧的焊锡用松香加吸吸器加电烙铁，这是一个黄金搭档，清理起来十分简单。保护板清理完成之后，就可以与电池堵进行连接了。先将胶带剪断，接着将保护板与电池堵进行连接，一边3个中间电压检测镊片，一边是2个，所以说比较容易区分它的正负极。当然前提是这个电池堵不能是装反的。安装上保护板之后，先用电烙铁加焊锡将5个中间电压检测镊片给它焊接牢固，然后用剪子将多余的连接镊片给它剪切掉，这里的距离比较近，要避免出现短路的故障。之后将黑色的线焊接到电池堵等负极的这个连接镊片上，最后剩下的就是等正极的连接镊片，先用点焊机将它点焊一下，之后再加上一点焊锡，增加它的牢固度。安装保护板的时候一定要小心再小心，这个保护板集成了控制功能，损坏的话也买不到，所以说很麻烦。都装好了之后，接上25伏的充电器，可以看到充电指示灯已经正常的闪烁，当当当，它的充电功能已经恢复正常。然后还需要接到吸尘器上看一下它的功能情况。白色的排插是它的控制线，其中一根黑色的粗线是电机负极连接线，一根红色的线是它电机正极连接线。安装好了，点击开始按钮，能够听到电机的咆哮声，它的吸力比以前更猛。
这个电芯绝对是 YYDS。后面又接上充电器，看了一下它的充电功能，功率的话在17瓦左右。现在各项功能稳如老狗，再战3年也没问题。那这一期就到这里，大家可以多多关注和留言，那我们就拜拜喽。